埔里镇艾兰里为埔里镇较早开发的聚落之一，至今保留80年以上的土角屋与土角墙。艾兰里的梅村社区不像其他社区乐衷彩绘，却独钟于灰灰土土的土角墙，认为这才是社区的特色。我们其实在研发这个土角胖的时候，有想要就是说一定重点是把社区的一个特色放在里面。那当初会想要用茭白笋跟核桃去代替那个土角砖里面的稻草跟石头，这个也都是我们经过大家的巧思然后去想出来的，它能够去呈现出我们梅村社区的一个特色。因为我们当初只是想要推土角墙的一个文化面，那在上课的时候也是我们经过社区的一个想法说，那因为社区其实有产业，但是它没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伴手礼，所以我们就经过大家的巧思，然后理事长也是很动头脑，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产业埔里的茭白笋也是我们社区的产业，然后融入到我们的社区的文化土角砖里面，然后去做于一个演变的一个美食特色。我们从包装到它的成分贴纸，所有东西都是我们自己人工制作，连带手提袋 的上面的字也都是我们自己人工刷的。因为在于刚开始的研发的过程，其实经费真的蛮拮据的，然后所以很多东西都需要我们自己，就是都我们自己来，都用人工我们自己来做。因为在于经费成本的考量下，我们都是属于我们自己来这样子。然后在于包装的部分，跟外包装跟内包装也都是我们大家这样子经过了很多的一个材质，然后去考量之后才有现在目前的这样的包装。艾兰社区为了推出在地特色，便由土角砖的老房子开始发想，在几经思考下决定开发制作土角胖面包。面粉经过机器搅拌后，从面团开始都是完全由人工来完成，加入的材料有当地的茭白笋、南瓜及坚果等。南瓜就是摕回来皮下掉，烤烤啊，煮微微嘞，甲搓甲洗洗嘞，来搓搓了来铺，就变成安尼啊，吼、哦，一种，啊，佮加入这个那个南瓜的迄个泥，伊要吹好的时阵啊，吼，咱有这个话用吹，也要放下去两种倒嘞，啊，佮再加这个坚果就是咱做头壳胖的时阵，代表酒头，吼、哦。啊，这行当这行，好。啊，第二种就是，这个卡别顺，咱啊摕转来的时阵吼，嘛是同款来背的来搓，搓啊签才来铺了吼，都、就是安尼放的，甲这个坚果淋落，含咱这个米粉来胖胖做就行，就是咱土角胖的迄个一种的。烤鱼，嘿，茭白笋来烤鱼。啊，那个面包师傅吼，红果迄嘛是真有爱学，伊嘛是拢有砍这说法咯。志工妈妈潘黄秀玲简单讲述土角胖的特色及发想。特色就是南瓜是咱在地材料，吼、哦、啊，这个卡别笋就是咱玻璃顶上有名的美人腿。啊，就是阮今麦做这个卡皮，一讲土甲胖，都、就是为着咱阮这个社区有做土甲的迄个纤维啊。啊，理事长都想了，想啊，啊无咱做一个土甲胖来做这来特色。我食两个成功糖蛋卷，两个叉叉猪包，我煮不好。做土角胖面包过程要按部就班，连重量都要很精准。从材料准备到面包出炉，时间就要花上6个小时。也因为每个步骤非常讲究天然方式，所以出炉后的面包是香 Q 带劲，比起一般市面上的面包更为扎实。
然而回顾过去的辛苦，大家还是记忆犹新。其实从我们开始研发到现在，大家所看到的土角胖的成品，这中间的过程，其实，我们的研发人员真的都很辛苦，从没有到现在的成品来讲，然后这个过程当中，我们需要牺牲我们自己的时间，然后我们要很早就起来，然后在制作的过程，我们还要去研究这个产品放到我们的土角胖里面的过程，然后还有它，就是说后续的保存的方式，这个过程都是其实，不是大家在表面上可以看得到的。那在这个过去的研发到现在已经一年多了，然后这过去的一年的辛苦，就是我们三个制作人员。所真的是很辛苦，然后很早从开始的研发，像我们现在要研发新的产品，我们需要调整比例，那这个比例也是我们三个这样子动头脑想，然后做完之后再去试吃，然后再去讨论，所以这个过程其实不是一般的客人或者是说一般的朋友，他们居民他们说看起来就很简单的一个面包一个胖，这个过程其实真的有我们三个的辛苦跟巧思在里面这样子。志工妈妈潘黄秀玲表示，在制作过程中反复的研究，不断的尝试，就是为了让大家吃到好吃健康的土角胖面包，看到吃的人脸上开心的笑容，一切就值得了。第一次做，搁做，做了感觉无成，就搁做啊！哦，继续差不多做个半年的中间，才发这个成品才有造出。阮拢不是师傅，啊，搁请老师来教，阮足认真嘞。啊，无拢做甲安尼嘛未成功，咪因感觉怪怪嘛。你做一定要做甲足好势，咱才会使提出来互人食看卖啊个呀。我们都没有放那个什么蓬松剂，什么都没有嘛，都是真材实料。议员廖志成特地前往当地与他们一起制作面包，并肯定他们辛勤的付出。现在面包推出之后，更深获消费者的喜爱。啊，咱梅村社区吼，足有创意的，就是讲伫理事长的带领之下吼，因为这个墙围的这个啊土夹厝吼，佫重现啦吼，即差不多大家拢无咧用的这个土夹厝，伫理事长的带领之下吼，佫让大家看到咱较早吼早期用土落去浇咱的菜啊、有啊、稻草来做的这个啊土夹厝吼，而且延伸到吼，伊真有创意的去做这个。土夹的这个吐司吼，土夹棒吼，啊，这土夹棒拢用天然的食材吼，这会使讲全国吼首创的吼，这应该是吼咱的这个县政府的这个社会处吼，应该爱好好啊，给伊鼓励一下，就是讲这么有创意的这个物件吼，会当啊发展为吼咱的这个土夹的这个吐司吼，大家想着讲啊，咱较早饮水思源吼，较早都开始咱的建筑物是拢用这个土吼落去做砖啊。安尼落去起起来住吼，啊，即个会当各户人吼啊，去想到较早所有种种的代志，啊，买当互囡仔吼，伊即将有教育性，像今仔日都有即个学生来遮吼，啊，来遮看咱的土甲厝，啊，佮做咱的即个土甲棒学做吼，我想这是一个足好的即个教育吼，啊，会当互囡仔去了解讲较早人过去吼住的厝是啥，啊，了后食咱的土甲的即个土司，就会当想到讲啊，咱较早就是。啊，拢用土夹厝吼，伫内底遐，不管遮风避雨吼，做风台啦，做大水，就是迄土夹厝吼，啊，嘛正用，就是讲，啊，找土有粘性的吼，啊，佮用咱的稻草，啊，落去搅搅了了后，
啊，才落去做起来吼。我想这是一个真有创意、真好的吼。啊，伫梅村社区，伫咱理事长的带领之下，甲咱的李干事、甲会员，我看啊，大概咧办活动的时候，拢全部投入吼。这让展现出讲吼，啊，梅村社区的土脚厝、土脚胖的这个精神安尼。土脚胖面包长36公分，宽24公分，高12公分，尺寸大小全比照土脚砖的规格制作，好吃又有趣。艾兰里长陈文富表示，非常感谢副议长潘一泉及议员廖志成的大力支持下，才让他们有动力坚持努力下去，并说面包的盈余有部分也会回馈于社区。在水保局农村再生的课程中，我们学习到怎么把我们的社区、把我们的文化跟产业能够拿出来，很开心有我们的廖志成廖议员到场来关心。然后我们今年度也有补助款来做这个土脚墙的过程，然后我们在文化有了土脚墙，产业我们把土脚墙的元素拿进来做面包。一开始大家都觉得好像大了一点，可是我们还是给它切割分装的销售，然后大家接受度还是蛮好的。然后我们主打的就是天然，然后它的意义就是跟土脚一模一样的1:1的 size， 然后它里面的坚果跟里面的茭白笋丝跟我们实际上的土脚的稻草跟小石头是一模一样的。在当初我们大家集思广益下，然后毅然决然的来做这个土脚胖，现在来讲获到大家的好评，然后是我们付出最大的一个鼓励。土脚面包土脚胖以后的收益绝对是回馈在社区里头的。我们一开始大家这我们有3位的师傅都是做义工，然后也不能长期的让他们牺牲整天的时间，然后我们到时候把这个盈余的分配大概分了4份左右，然后有1份要回馈给社区里面的发展协会，是这样子的。在县府社会处也有补助款，然后跟我们副议长然后各出16万，然后要买我们专业的机器进来以后，我们可能在预定的期间不会像以前一个半月的，可能会缩短在10天或者15天左右，在预定的时间预购的时间我们会缩短，然后现在可能在1个月左右，我们可能设备进来以后，我们尽量让这个时间缩短在1个礼拜跟10天左右这样子。埔里镇艾兰里社区有许多文化，包括土脚文化、大马林遗址、醒灵寺宗教文化、艾兰甘泉水文化等，非常值得一游。副议长潘一泉欢迎民众若来埔里镇游玩时，不妨来这感受在地文化及品尝好吃又特别的土脚胖面包。民意新闻黄玉怀、庄明君专题采访报道。